子，你闻到什么味道了？是不是？有，闻到了熟悉的欺负你是吧？欺负你的味道。它主要是这边两边脸两边，你看它毛比较厚。它叫新宝啊。哎呦，打呼哈嘞，打呼哈嘞，一个小爪爪，这个小爪爪没谁了，太萌了。看看你的小脸，小脸。